包子工厂员工每天都从油桶里抽出一大盆润滑油，接上管线直达毛刷。诡异的是，油桶上注明的却是食品机械轨道润滑油，竟然涂抹在包子表皮上。离职包子工厂员工将工厂黑心制程PO在脸书爆料公社上，新北市卫生局随即前往工厂稽查，目前查扣188公斤包子，发现业者使用白矿油，但成分不明，还需化验，目前已要求业者停业，下游厂商产品也已经预防性下架。挂包啊，包子这样的一个产品，对，大概有10家的部分，大概我们都已经通知预防性下架的了，主要在新北市啊，应该都在新北市啊。如果相关的安全资料是符合的话，在使用上面来讲是没有问题的。过程之中，我们在调查里面，如果有发现它在使用上面有造成交叉污染，可以依据食品良好卫生规范准则，也就是违反 GHP 的部分来进行裁处。食药署表示，虽然是食用白矿油，但只能用在食品机械润滑，不应该直接涂抹在食品上。如果化验结果包子上的白矿油超标，依照食品法可处6万到2亿元罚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